你是安怎啦？啊，人无爽快是无？我感觉内底敢若有无好呢？无好的物件哦，什么意思啊？我想你捌看卖，若有发现，我才叫你。 这阵的杀气，原来都是一条腐化的作怪。 代志啦，啊！伊是啥人啦？啊，昏迷在无去啦！珊珊啊，你的意思是讲，瑞安的安尼做，拢是江道行第一位嫌疑的哦。进前伊带我来看嘛的时阵，我看会出来，伊是真正就唔甘嘛。只是伊想用接到一通银行卡的电话，讲要更改保险受益人的代志。 离开了后就不搁回来啊！更改保险受益人，敢有需要这样赶紧要处理啊？我嘛是安尼想的，所以我就对伫后壁去啊，结果伊人无去银行。 那呢？伊去倒位啊？ 我对伊对到一间厝，迄是客伯较早常常去的所在，所以我就伫遐等一阵仔。然后我就看到客伯甲伊做伙行出来。安尼等于直接证实讲哦，瑞安甲江德成是有咧交接的啊。也毋过我看客伯表情是足滴，啊瑞安看起来敢若有足侪心思。 我想应该是客伯毋知虾米时阵就用替身，共妈调包带走，然后用这威胁瑞安，就要甲伊合作。哦，哎、欸，好阿爸，哎呀，莫阁想这样啦，今日即马先生所在，请珊珊紧传过去，我得靠江道生甲阿姆藏一下呢。妈，妈，妈，阿姆、啊。 妈，你真行啊！真正是你啦！好起来，你无代志啊？你敢知啊？你真正把阮惊死啊呢？你这里惊啥啦？我是老虎妹嘞，想要帮阮放假的人就是我啊！就像是牛头马面来，我唔肯走，伊嘛叫我无法的啊！嗯，阿妈讲的咁快，这样十八，我就放心啊。阿晴啊，你请我爸你来。 我昏迷这段时间，发生遐个代志，瑞安拢甲我讲过啊。你受遐尼侪苦，真正是辛苦你啊。我听完，我真正是足唔甘的。
也够我在上关上担心的好媳妇。多谢你，多谢你伫陪在车房的身躯边，坚持替伊要找出真相，也够陪伊走出，伊知影真相了后，失去自我，要黑暗去。啊，若无看我这个后生强强，都无去啊！你真正是老家的好媳妇。妈，家风那是你的宝贝后生，伊嘛是我的红婿呢。我当然爱守护一世人。听你安尼讲，我都放心啦。你一直拢是妈妈的骄傲，我永远拢会记你。车要跋落山坎的时阵，你无顾着性命的危险，你用你的身躯去挡车。迄当阵你甲我讲，不管你是不是我亲生的，你会永远爱我。妈妈嘛是同款，你永远都是我上爱上骄傲的后生，你们永远是我上爱妈妈。你总算平安无大事啊！哦，啊，你人好好无？啊，哎呦，啊，咱坐轮椅啦，啊，啊，是不是较无力啦？医生检查无？无大事啦，我只是多想久，脚较无力尔啦。哦，无大事的，无大事的，无病啊，拢是我无啦。都是我无好啊，保护你，我叫你安尼吃这么侪苦啊！我免哪有吃苦啦，你有这么侪资源，何花呢？何花困一醒呢？嗯，全都是你。我困眠这段时间，你一个人爱经历这么侪代志，无我伫你身躯边，去分担你的情绪，你唔才辛苦。啊，你拢知影。瑞安，我跟我讲，伊讲伊真后悔，做遐尼多无好的代志，你一定跟我做切心的好。我刚才这段时间，有神啊，还佫有雷平在你身躯边，伫咧支持你，做你的靠山。啊，若无我看这段时间你一定会真艰苦的。多谢恁阿婆，这么照顾阮兴安的。我这乡下客气，哎，是讲哦，一阵啊无听你边啊咧碎碎念，讲实在，有怀念哦。意思是你最爱人解念，安尼以后逐天解念，满足的。富碧，嗯，恭喜呢，恭喜你平安度过这关。我相信经历过这边这么大的灾了后。你一定足有福气的，凡事拢会顺顺利利。江道生利用我来威胁伊，叫伊替伊做代志。其实昨下已经约好，伊要来叫我离开，结果煞后江道生早一步用什么替身术把我煞来遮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你还要来求你的时阵，你就已经奉换做一般人认为出来替身了。啊！你的意思是讲，罗瑞安会甲我投资的600亿刷走，是因为江道生甲你掠来威胁伊，伊才甲伊配合的。妈，你敢真正相信瑞安是真心要救你的？我相信啊！以后我忏悔的时阵，我会当感受到伊的真心。孙总裁，我当袂当请你相信我的后生。伊之前脚步打叉，做遐尼济唔对的代志，不过迄拢是有苦衷的。
已经在真心忏悔啊！你敢会当看出来，我甲兄爱面子上接受这个可怜的囡仔，给伊一个重新做人的机会？是啦，瑞安哦，真正无遐尼歹啦。伊就已经答应我讲要改过自新啦，哪有可能哦，搁甲江头兄弟啊两败为干啦？我再讲，瑞安哦，上歹虎逼啊！虎逼啊，跋落海的时阵哦。伊连护臂也是啥人都要，唔知就跳落去甲救啊呢！你一定是惊讲吼，江道新伤害护臂啊，才会勉强哦替江道新做代志啊。啊，即马连珊珊拢找无瑞安的人，我咧想讲，瑞安敢是条竿要藏起来，咪有大家找无的？唔是啦，绝对唔是安尼。瑞安伊的心机无遮尼重啊！伊真正最要紧，伊妈的安慰。伊即马找无人，应该是无救着人，所以你先去想办法。罗瑞安，无你即马，我要讲啥？讲我对不起你，讲我真无奈，讲我做甚物代志拢是国不离三章的，安尼你有满意无？我是这个世界上最了解你的人。之前你的所作所为，我会理解你是予江道成使人。你的人生即马总算是走上正确的路。如果你煞是即马选择，把我对你的信任等伫涂骹踏，继续甲江道成勾结，你想怎变来对待我？唉。做袂用做啊，工作较难当啦。挂在恁爸我六百个份上哦，恁要拍哪拍拢无要紧。做你爸，无你去也消消者。哦，来，这边也拍，我阁砍袂掉。来，拍。你假是我唔敢。拍，你拍啦！当作是一回事，是安怎你要跟我结婚？当初我就跟咱笨手同款，我那么低啊，啊你就把我当作宝，把我叫到转来，我真感激啊！我唔知要哪跟你回报。所以，我就只好跟你结婚啦。阿祥知影恁爸爸孙爸会遐尼好呀，我这根本就是哦，跋一刀去到金鸡母。你妈呢？一直教我看啦。六百亿对你爸爸孙爸来讲。只是一支卡毛尔，恁敢有遐尼当心？原来你可能把我当作是金库。你要想怎安来对待我？我把我的真心交予你，你安尼把我糟蹋。你来这里哭！珊珊，对这种人，没人会亏来，我可以带。先给找记者会交讲。是啦，两名主人哦，都有人在驾驶啊。这个绝对台电价蹊跷蹊跷，儿子，娘，过今日代志，所有情形你交代，你敢放手哦？放手。